大家好啊，这个一个戴眼镜的小哥呀，我啊这几天就是说，球迷不分国界啊，分素质啊，就是说穿着韩国队的一个球衣啊，坐在中国队主场区里啊，然后与这个中国队的粉丝呢产生了小摩擦吧啊，一起来了解一下，这小伙子就是说不少人评论啊。哎，国足和韩国队就是比赛的时候虽然就是以0-3这个成绩落幕吧，很多网友就是留言，有人说这次踢得还可以啊，有人说慢慢来呀，感觉比之前有进步啊。是当天观赛时吧，被一位韩国队球迷就是惹怒了啊，差点就是出手。当天在深圳比赛时啊，主场坐着的几乎都是穿着中国队球衣的球迷们啊，就是在一片这种红里面呢，有一个啊，有几个啊，还有几个就是十分显眼的白色球衣啊，有一个戴着黑框眼镜的小伙子啊，身上穿着热刺的这么一个球衣啊，坐在就是中国粉丝的这么一个看台吧啊。就是说，他这个位置呢，显得他，比较突出啊。一开始就是说，小伙子啊，安安静静的看球，也没什么问题啊。就是这个小伙子呢，一就是不是那么低调啊，不是那么自觉啊，自觉。韩国队进球之后啊，这个很多红衣球迷呢都在叹息啊，叹息，就是。整个期间，这个白衣小伙子啊，直接就是兴奋起来了啊！这个脱下这个球衣，开始到处炫耀啊，这个也没毛病啊。脱下球衣后呢，双手高高举起这个球衣啊，让就是周围的人看一看啊。周围的小伙子拿着球衣呢，边展示，就是左边展示啊，右边显摆显摆啊。后就是韩国队进球吧啊，作为附近的这个红色球衣球迷啊，这个观众心情不是很爽啊。看到白衣小伙呢，就是说做这个动作啊，也没说什么啊，这个时候也没说什么啊。这个白衣小伙呢，就是说可能是被进球啊这种喜悦吧还看着就是身边这些粉丝，这种自己的行为呢，越来越这种激动了啊，激动了。这个白衣小伙吧，就是说做动作啊，附近就是这些红色球迷呢，都是一片没有声音啊，没有声音。就是这个白衣小伙呢来劲了啊，他这个摊开双手啊，这种摊开双手啊，就是解读他的行为属于是这个找事情的行为啊。手还没使啊，就是这个小伙呢还背过身去啊，生怕身后的球迷看不见他啊，快出事了啊！转身呢，将这个动作就是给后面的观众给展示一下。看这个白衣小伙呢，就是说这个动作呀，很多红色球迷啊忍不住了啊，就是在一片这种嘘声中啊。不少人开始就是说这个白色小伙呀，不要这么旺盛啊，旺盛就是大体差不多的意思啊。接下来呢，就是说，哎，一个就是塑料水瓶啊，直接朝着这个小伙呢，塑料的啊，不知道里面有没有水啊，飞了过去啊，一个水瓶。水瓶虽然就是没有碰到这个白衣小伙吧啊，但是。里面有水啊，里面有水，有水呢，把这个水啊，不小心碰到这个白衣小伙的身上了啊。看到这个时候呢，就是说，这个周围还是不是那么很大声啊。唉，本来就是拍视频的这位呢，也就是忍不住啊，忍不住，就是他这个意思是让这个小伙呀安静一会儿啊。这个白衣小伙呢，啊，不是，也不是一般的人啊，一个人坐在这个一群这种不一样的粉丝中间啊，居然
还就是做动作呀啊。这个时候，这个周围的人已经不愿意了啊。这个白衣小伙呢，依旧是举着球衣啊，展示给红色的衣服球迷看啊。反正已经开始动嘴了啊，这个时候，这个小伙呢，反正是也不听别人的话吧啊，就是慢慢的穿上了球衣啊。这个时候，这个白衣小伙呢，开始这种有新的动作啊，新的动作，就是连续做了几个动作之后啊，小伙呢，就是使出了自己的大招啊，就是手指头嘛啊，手指头。这下就是惹得这个红色球衣不愿意了啊！这个时候就是说注意一下素质了啊！这个其中一个男子就是说走到前面来啊，要求这个小伙子啊到这个白色球衣那边去啊。这个小伙子呢就是讲的是一口流利的普通话啊，就是说。哎，就是回怼了一句吧，啊，回怼了一句。哎，这个小伙子呢，白色球衣的这个小伙子啊，看到有人在拍自己啊，照样就是竖起了这个自己的一个指头啊。反正这个时候还来了一个穿黑色衣服的过来啊，这个人呢就是不愿意这个小伙子做这个动作了啊。要求他就是，去别的地方看吧啊。就是对方过来之后啊，这个白衣小伙呢，一下子不是那么嚣张了啊。这个小伙子他并没有走啊，并没有走。当时就是很多红色的啊，红色的开始去关注。关注这个人吧啊，这个小伙子也十分机灵啊，当时还有一个女朋友，他就是迅速躲到这个女友的身后啊，也不是躲啊，反正这些人如果有动作的话，不可能是跟女人动手啊，动手就是在女友的身后吧啊。女友身后就是，这个小伙呢，反正没有之前的这个动作了啊，反正也没有把自己女朋友拉开，然后保护这个自己女朋友啊，反正是这个时候，这个维持秩序的人过来了啊，就是这些人呢也怕出事情啊，反正是。将这个白衣小伙子啊，就是保护吧啊，保护。最后就是说，很多人在观看这个白衣小伙吧啊，这个白衣小伙呢，就是也脱下了这个球衣啊，就是没有开始的这么一个做手势的动作了啊，整个就是出现这样的事吧啊，很多人表示。白衣小伙呢，就是，要提高一下素质吧，就是也有人表示吧，也让他要长长记性啊，反正有人表示啊，整个事情发生后啊，有网友说这个白衣小伙呢是某某大学的啊，不少人呢都跑到了这所学校评论区进行留言了啊。这所学校呢也是非常害怕的，赶紧出来深夜进行这么一个辟谣啊，辟谣经过核查啊，然后说证明这个人呢不是这个学校的啊，出来这么一个辟谣啊，之后就是也是迅速的在网上火了啊，火了，就是除了白衣小伙吧，其实当天还有不少的这种韩国球迷在这个地方观看啊，观看。
大体内容就是差不多啊，差不多。其实就是韩国队也没有错啊，错啊，就是坐在这么一个，坐在这个主场这个范斯位置啊，也没有错啊，只要就是安静也可以，什么事也没有啊，什么事也没有。再就是看球呢，学会低调啊，低调。然后就是说，感谢大家收看吧啊，拜拜。